选那个坎。那在这之前，先跟大家报告一下，在很早的时候，在去年的时候，我就接到我们中正的教授林立慧林教授，跟我讲说，那个这里要请我来上课一下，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些乐龄体适能的活动。那他就跟我讲说，不断的叮咛说，今天高手如云啊，不能乱讲话。所以，那我也希望能够带很多各方面的知识，那稍微导览一下，那未来真的什么是乐龄，大家已经就知道了嘛，乐在学习，忘记年龄。但是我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情，就是说在研究所的资讯，还有现在教学的时候，其实现在乐龄才刚开始。我为了要了解说这高龄者活动，那我也去参加，跟长辈们去爬山，去爬山，真的去爬山。我要了解不好的嘛，也要了解好的，体能好的啊，因为他们都是什么？都是我们乐龄会接触到的。当然最不好的已经在轮椅了，那已经没办法，那已经真的到底了，国西山。但是如果说体能好，我就跟他们爬山，我被吓到过。他们到那个台中古关那台中的古关半个小时内上升海拔600多公尺我做带那个心率监测，我的心跳最高到170然后他最高年龄那个刘大哥好像77岁，在这么陡的坡这样上去爬一整天，他们的体能有办法达到这个。所以说，诸位，如果你要当一个体适能老师的话，你也会遇到什么？刚才讲超强老的，有没有？体能很好，所以千万不要光说不练，自己没事要练。这样了解我的意思吗？自己要动讲一个我前2天看到的文章，就是他们心理科医生就说，现在忧郁症、躁郁症很多，对不对？那忧郁症最主要会发生的原因，不能讲白话，可是我们这都是老师，所以我要讲白话。忧郁症真的太闲了，你时间太多了，想东想西想东想西，对，就时间太多了。那医生就会叫你多运动，要增加脑内啡，然后再开药给你吃嘛。那个人就会忽然他写文章的人就忽然问说，医生你一直叫我多运动，做这个运动做那个运动，那你从事什么运动？那医生呆掉。没运动，从事看病人的运动，所以诸位要当老师的或已经是老师的，为了你自己的健康以及为了你的教学内容，你自己一定要亲身体验，了解吗？一定要亲身体验，那这大家就稍微导览一下，好，到这里我要请各位看一下，目前现在是芬兰做的最好。高龄运动芬兰做的最好，不是我那个梁某好高骛远，只看国家，我就想我们先了解世界，再来立足台湾，因为未来再过5年内，现在很多那种高知识分子要退休了，5年内嘛，从现在大家知道公务人员那急着退休。对不对？要稳定的，未来的银发产业也是这些退休人员带动的，就是收入年轻人绝对不及他，然后知识又高，养生观念也很健全，那你们要怎么带动？要教育这些人，这很重要，这很重要。我去爬山的，有半数，我跟着那个苗栗的团去爬山的，有半数是县政府人员。那你去讲一些不科学的东西，请问一下他能接受吗？不能接受，对不对？但我把大部分的人他听一听，原来他们都听过我的课，不知道我的人，然后还有一个翻过去，然后有一个很高兴说，老婆，这是梁老师那个老婆翻过来，梁老师的儿子吗？有计划，有计划，那因为我在苗栗县政府传闻我70岁，我接了很多 case， 但是他们不知道，那包括苗栗县那个所有的那个关怀据点。所以我说我是非常草根性的讲师，今天你们如果是全都是那个没有乐龄经验的，我又要用不一样的方式。那我现在就是用乐龄讲师的方式跟各位分享。那如果有什么问题，我们就是互相切磋了，互相交流切磋一下。那
那我们等一下可能这个灯要放暗一点，但希望大家不要灯光美气氛佳就睡着了。好，以上我们先放，这是他国的高龄教育发展，这是最好的，不管大家有没有看过，没看过，大家。这里是 TBS， 您正在收看公共电视。各位好，欢迎收看独立特派员。台湾的健保制度对病人的照顾在世界上评价很高，不过有人指出这其中的盲点，可能我们往往花了大笔经费在健康的后端，也就是治病的部分，但却比较少投资在前端的预防部分。随着老年人口增加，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健保的经费还能撑多久，实在是一个大问题。和台湾同样是人口快速老化的国家芬兰走了不一样的路。他们把许多预算用在公共运动设施上头，甚至有专门为老人设置的运动俱乐部。您可能很难想象，透过专业的运动处方，70、80岁的老年人甚至还可以倒立翻筋斗。独立特派员周传久、郑仲宏带您到芬兰中部的幼华斯克拉，看看这个全欧洲最多强壮老人的城市。住在芬兰中部城市 Jyväskylä 78岁的 Hilika 正在快乐地翻筋斗。En tullut nytkään oikein. 另一位正享受倒立在吊环上的乐趣。Did they were afraid that he will be hurt? No, eihän se pelkästään nää loukkaantua. Ei, No. tekee hyvää, kun kaikki venyy. Sanoiko se englantia? Ei, kun mä en osaa englantia. 大家的目标就是只有临终前2个星期在床上。别以为他们是稀有个案，和他们一样目标的大有人在。看起来真的与上一代老人很不一样。来到芬兰中部正是下雪天，天然环境除了景观美丽，也潜藏着许多行动安全的风险。Basic prerequisites for walking is balance and strength in leg muscles. And that is, if you don't have good enough balance or enough muscle strength in the legs, you cannot walk. 芬兰和台湾都是人口老化速度很快的国家，要拼命增加医疗预算吗？这个城市做了很不一样的决策，大量投资在体能活动，而且即使是疾病复健，也弄得像游戏一样快乐。这是一个人口8万人的大学城，每天早上有许多老人到学校运动场馆排队，选择个人喜爱的运动。I am trying to teach them those kind of exercise which they can also do maybe at home if wanted. And I use different kind of smaller equipment like sticks or rubbers or balls or. 每个环节都针对老人精密设计。Have to have this rest between sets, so you don't think that they are so lazy that they just sit there. In the opposite, we have They have learned that they have to do these repetitions first, and then they have this rest time between, and then new repetitions again. 这所大学训练出来的运动指导员不会。我这里就是说稍微讲解一下，他们每个老人有回家作业，而且重点是，像我们都知道，如果我们在上课的过程当中，如果你把学生放掉的话，大家就开始聊天，有没有？叽叽喳喳，东家长西家短，那哪家酱油比较好吃，哪家油有毒，有没有？
样做，就是在课程当中，他已经学习到明确，他知道他需要什么，了解吗？这是在教学的指导过程，他明确的他已经知道他需要什么，我要什么。但是往往我觉得目前我觉得在国内有些高龄教育的最弱的一环就是这个。那我在上课过程中，我不断遇到说，老师，我在上的时候，我不可能，我们课程持续2个小时，我先跟各位报告，我上课的话，如果是高龄者，因为那个我的上课大部分65岁以上才能报名嘛，因为那个在施工所那个文康中心的话，65岁才能报名，我们是2个小时，2个小时都要用站的。最老以前96岁的样子往生了，但是在他之前，他都一直都是站着练功。对，所以说他们是可以训练，但后面我会教，会有告诉跟各位分享要怎么方法。但是我现在先用这个问题来讲说，如果学员不知道他自己要练什么，他就会做什么样的动作？聊天。那如果他能够明确的知道他自己要准备些什么，做些什么，那他自己会自我要求。那总结就是，目前我们在很多教育方面的问题就会讲不够明确，有些重点不够明确，那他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样的准备。我问各位，如果你叫你的同学，就是65岁以上的，深蹲30下，他干不干？不干。那因为他不知道好啊，对啊，那他也会讲膝盖痛啊，对不对？蹲不下去啊，对不对？这种筋超多的，对不对？但如果你疼痛管理把他膝盖弄不会痛以后，你跟他讲下肢肌群，你下半辈子的幸福靠下肢肌群，你觉得他蹲不蹲？蹲。我只是在比喻而已，不要那么。如果是说完全不行的学员是绝对不可以的是绝对不可以的，因为待会我会跟各位报告设立防火墙这些东西，因为高龄者有一些潜在性的问题，还有明确性的问题。如果你不懂这些，千万不要体能训练，会出事的，会出大事的。那如果我这样随便讲，那我就是不负责任。所以说里头有很多的那种，我会分享很多状况，包括在讲精确的训练，怎么样让他了解，自己都可以监测，这很重要，自己都可以了解自己的程度在哪。那他的程度是什么？他的程度就在于他身体的健康状况，而他的健康状况能提升，那就代表你的什么？教学公信力，对不对？所以这会慢慢的分享，这都是国外的，但是到时候你看到国内的照片，全都是我们在上课的照片，就会有那这个我们在芬兰这一个阶段就先这样。那个芬兰这个大家看到这个状况的时候，你看它有这个地方，它资金丰不丰厚？我们能不能做到？可以吗？不行，财政的问题。可以解释。我们没办法做到，我们真的没办法做到。目前有人想要推动，可是重点是诸位，因为有些年纪有到，有些还算是壮年。请问一下，你看到你爸爸这样翻，你愿不愿意？你看到你爸、你妈这样子翻，你愿不愿意？会担心。会担心。但是他跟你讲，这里有很专业的老师，可是他还是这样翻，你担不担心？不会。不会，有人不会，担心的举手，不担心的，担心的举手。不担心的举手。所以你们已经被这个乐龄教育过，但一般普遍民众是担心的。但是你一摔，你本来没事的，那你去那边翻啊滚的，你一摔，那我怎么办？我要退休了来照顾。老人健身操，来我们来弯模、凸模，跳完大家很开心。这个延伸性没有了，除非你就像健身房，下次再跳另外一套，结果动作一多，对不起，高龄者记不起来，记不住整套就练到最后一式，什么式？休息式。你只练，融合度是在于你自己。你要用什么样的形式给你的学生？像昨天我参加一场谢师宴那个对话，他说某个
原始点的老师哦，当然我不是指那个老师不好，我没有讲原始点不好，他的创世很好哦，我先讲，不要乱讲我所理解的意思。可是他讲了一个话，就是说，他说吃高血压药要心跳170才能吃啊，所以你那150就吃了，那你要吃到什么时候？他们学生在讲说，他们也参加这堂课，老师讲话，我让我在旁边，我就淡淡的讲说，不能叫人家随便乱停药。对，你要由医师的那个指示去。你不能叫人家随便乱停药。我就淡淡的一句话，这就是什么？你不能照你老师教的，不能照学历教，你要有弹性。如果他才刚开始要吃，正在询问你。你直接给他一句话，那你看可不可以运动改善？刚要吃的话，刚要吃还在考虑的情况下，你下半辈子就要与药为伍了吗？这句话还可以。可是人家已经吃了5年了，你可以叫他说不要吃停掉吗？他绝对死给你看。对，这就是专业。跟你在教课的时候过程中，你与大家互动，你了解他，你收集他的资讯，他跟你相谈的资讯，这就是你专业的一部分，因为你绝对了解他。但重点是你的认知跟你的心胸够的吗？你一开始就认定自己弱者，但是你没办法，我要对强者，我要活下来。当面对高龄的时候，其实也是这样，面对老化，你就是个弱者，不管你多强大，你逃不过自由基跟岁月的摧残。对不对？万般皆下垂，唯有血压高。那如何突破？就是我们今天来的目的。而这个目的，大家种子，我希望你发言。在这里，我会无私的去讲解这些东西。报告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在5年，大家就不能够我们讲教东西就要科学了。为什么？那些大批庞大的公务人员即将退休。对，不管你讲的18%还是什么，反正人家赶快退了。那这些人白领阶级、高智慧，他来学习东西，你如果讲不好，轻则他转身走，重则他会不会砸你招牌？对，那官啊，那个国字眼有没有？你还知道我，现在我才知道你做好听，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我觉得大家来结缘，那我也是跟各位讲，不是黑家，我也被黑家说，今天来的都是高手。那我也跟各位讲，在5年以后的学生不好教，除非你的本职学能加本领，有了解吗？来，那大家有没有听过最近很流行的跪膝运动？有没有可以保养膝盖？这一有没有知道？那你们知道，有没有实践在自己同学学员身上？没看过。没看过。好，这个东西早在1年前我们就已经教了上百位老人家，所以我跟各位讲，跟着时代走。为什么？因为有效啊。当膝盖不痛了，就像回到你让他深蹲蹲不蹲，你可以让他不动，他蹲啊。他是曾经是无数的学员说。你让我膝盖不痛，我跟着实验。因为这些有些知识真的很好，你只要知道了。我问各位，最近出来最提倡的一种食物，可以预防阿兹海默症，而且又便宜，不需要高贵的那个保养品，请问是什么？欧蕾。那是吃的。我是说食物你吃 SK2 的话，欧蕾的话，我倒想看一看姜不是，但他跟姜近了，跟他姜是朋友，是兄弟。对，姜黄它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它可以解决慢性发炎。然后增加就是预防阿兹海默症，还可以预防某方面的病变，因为它可以抑制发炎，所以姜黄非常的好。
那我分享给我同学我的学员吃哦，这个东西我都不会去推荐说或帮大家卖什么。注意，大家注意哈，大家不要太嗨，先听我讲一下。你这种资讯哈，作为那个乐龄、高龄以及社大老师，你必须放弃一件事情，就是你想做生意。你想做生意，不要踏进来这一个，因为大家会看不起你。我先讲，你想做保险来这里，我跟你讲，每3个月，你要用一辈子来修复你的名声。好，我先讲。所以认识我梁某的都知道一件事情，我只会分享，我没有什么好卖东西的，因为我也真的没有亲戚在做中药材，所以大家不要说人家要去哪里买啊。但是就是偏偏有人可以买到天山的特别贵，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那每次讲说，老师为什么你讲250啊？我去买500-600啊，又比你少。我说你买到天山，我都跟你报哪一家了，你就要去别的那个因为我去的一定是我自己买过，我自己用过。我连我这样的岁数，34岁，虚岁36。那我吃那个，有算啊，有算月份的那个我耳朵很好。人家吃那个姜黄，连我自己都觉得，因为像我们受到这种资讯的爆炸，我们会资讯错漏太多了，一天阅读，不断的阅读各种资讯，然后各种在整合，不断的在整合。我的工作就是这样的，然后再想办法转化，透过自己的认知转化给同学，怎么样在高龄教育去教导，所以我们会资讯会错乱，有没有？但是我连我自己这样子用都有在比较清晰，但是不是白喝，因为姜黄不好喝啊。有些人会燥，对不对？所以要加什么？黑糖，黑糖会胖，白糖更胖。蜂蜜，蜂蜜。其实姜跟蜂蜜不能，姜黄跟姜加蜂蜜都有很好的效果，在自身在喝的时候，因为蜂蜜，当然有些人喝热的，喝热的泡，然后蜂蜜温水进去，因为它不能超过60度，60度医疗要参考，你要做自己身体的主人，但也不能完全相信。以前你们一定经历过因为我爸是公务人员，所以劳保阶段，以前去劳保有没有药都少的但是医生带你的时间可能是现在的3到5倍，他陪你问有没有。现在盖个章就出去了，盖章出去，然后只要是头发白的进去出来就一大包。你有本事你全部吃完看看，所以苗栗喜胜冠军，新竹在苗栗的旁边，所以我们会有交界。别以为这不会有关系到处看有没有？因果关系，还有因果关系，还有地理位置的关系来看我一下。这是高龄者是可以经由锻炼提升健康，但要怎么锻炼，我们来探讨一下。这都是我去照的，中间是我那个绑头巾的还有叶老师在我上面高龄并不等于运动失能，你看他们背的背包，诸位这都是在3年内，这全部退休光光，然后这中间有70几岁的，他们平均背7到10公斤的背包，能上去，他们的体能能到这里。以后如果你们要当体适能老师，你要凭什么呀？你要凭什么东西能教育他们？但是各位报告，我把他们1/3的人拉到我课程，因为他们听到我的名字，要看到人，然后来上课，因为他们退休了。那你要凭什么？那你就要有这个知识水准。有些报那个呼吸训练，那有些报疼痛管理。你看这个坡，再往下，你一定要不会痛，我就想办法，这也是我加入我的课，我要帮他解决嘛。那当然我不会动手帮他，诸位，不要把你自己，因为你当老师变成一个廉价劳工。如果你的同学依赖你，连那个50、100的挂号费也不愿意去出，请问他真的会一直参加乐龄社大吗？还是没问题的他就闪人了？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所以我常讲老吾老以及人之老，幼吾幼以及人之幼，但是必须怎么样？物以类聚。
物以类聚，哦，这是我们在你们将来在参加就是说走入这个乐龄已经走路的跟即将要走路的，你必须知道，不要觉得自己是神可以帮助每个人，你只能帮助愿意的、相信你的人。好，做事情绝对不能够天马行空，用自己的想象。你们有没有遇到体重过重、压迫膝盖的同学啊？所以你要讲说，哦，我吃什么都会胖，我吸都会胖，其实是骗人的，就懒得动嘛，吃的多嘛，或者是对他饭吃的不多，但坐下来那个手就停不了，有没有？瓜子，坚果类有没有？啃的那个门牙都缺一角，有没有这样的人？很多，很多，怎么样去训练？怎么样去？这些东西不是我写的，是医学规定的。所以，虽然很多医生把这些东西讲出来，可是重点是能不能融合是我们自身的本事啊，对吧？能不能融合是我们自身的本事啊。所以，当同学有人跟你讲说，我每天都动很多，但是为什么不会瘦？我的健康也没改善。对不起，你要跟他讲，如果低强度运动、中强度运动、高强度运动，高强度运动一般在乐龄就省略了，但是你要强身健体，至少在低强度运动。可是啊，如果说大家最常的我都有走路啊，就走路怎么走？这样子，嗨，今天吃饱了没？那个今天在家里怎么样？然后这样走3圈。对不起，请问一下，这有到？你觉得这有到低强度运动吗？而且你心跳根本没动，你就是正常跳动而已，那不会啊。那你要到中强度运动，最起码就是什么？你要走到微喘那样，这才到健身强身的阶段。不管你做什么运动，所以很多长辈会就是找一个借口跟理由跟你讲说，我有动啊，我都这样走路走好几圈呢，就是那种走法拍谁好，所以排毒也没有，没流汗。当然，如果你要讲真的要这么可怜，说有走总比没走好。好，那当然，可是往往这种人都会有特性哦。这种人有特性哦，他一旦衰落就爬不起来，就说不能走就不能走。我相信周遭一定有这样的人，说不能走就马上不能走，瞬间衰退，因为人下来是直接垂落式的。所以现在也有研究出来，你的下肢密度决定你下半辈子的高度啊，对不对？你可以站着高啊，躺着够低了吧？你的肌肉密度绝对决定你下半辈子的高度，这不是老师或任何人，是你自己，包括你的学员自己来决定的。所以那种通常会健康的都是死也要爬回家的，有没有？你不让我回去，我爬回家，那个比较容易站起来。通常我就那一神念就按钮嘛，那就完了，医生就失败了。真的看多了，不是讲话没按了谁哦，就是真的看多了，那就是大道无情嘛，就是这样走而已啦。好来。那到这里这一堂课在所有的导览跟各位介绍国内外，还有但是最重要的是你做一个准则。我刚才已经稍微用这个表往上回溯，这个表，如果你要带动一个体适能老师，如果你没有满足低强度运动到中强度运动的话，其实像你看这样子的，如果我坐在这里，对不起啊，失礼了。如果坐在这里，1、2、3，当然了，你要这么无奈说有动总比没动好。但是运动来说，这都达不到那高龄者最适合的运动，大家记起来，这上面没写。低强度但高耐力为什么叫低强度？啪，高运动，直接倒掉，完蛋，出大事了。那不行低强度但高耐力的活动，这上面没有。
不然总要留点东西，全部印上去，大家不难领了，拜拜，走了。啊，所以这个把它记下来。但是我给你们的这个框架表，这非常的重要。卡路里的换算对某些不善于使用加减乘除的，可能有点难度。不过没有关系，那有专家可以协助你。但是这个一看就懂，对吧？你跟我讲看不懂，那可能你也没办法当老师了。你跟我讲你看不懂，你可能没办法当老师了。我会跟你讲，你要不要从那个幼教老师的小老师、小助理开始当起这样子。啊，所以这个你一定就是那最蠢的方式就是1分钟计时，然后摸自己的那个嘛。那还有更方便方式，花一点小钱，买个心率仪，在这里，心率仪，一看，甚至如果是自己的，可以设定我最大到哪里设定下去，它如果快要接近了会哔哔叫，不行，要到底了，要放水一下。那如果太轻松了，它会哔哔叫，动起来，不够，这是最准确的。所以我们要随着时代在进步，社会在改变，不然你还在讲那种，就是这样子动一动这样子，其实学员参加以后，他也会了解他自己的肌群有没有提升。所谓的幸福感，现在在讲训练后的幸福感是什么？大家也有经验，高龄者很怕丢东西。为什么？这里丢了，他骂人哦，很凶，然后自己全部的家里都堆得像垃圾堆一样，因为他失去安全感，所以他的生命当中在抓，他一样一样失去，他